百科，世界如此简单。泸州位于江淮之间，巢湖之滨，素以三国战城、包公故里闻名于世，气候宜人，景色秀丽，南肥河水穿城而过。泸州合肥古时名称，始称于隋朝开皇三年，即公元583年，树为州郡治所，一直是江淮地区重要的行政中心和军事重镇。古城址位于今合肥城区一环县内，四周都有护城河，由东南西北四条环城马路围绕。20世纪50年代，因城市建设拆除旧城墙，就地修路绿化，经过不断精雕细琢，形成全国独有的长达8700多米的环城公园，绿树碧水，像一条绿色环带束于其间，被海内外宾朋誉为一串镶在数颗明珠的翡翠项链。